者罗琳于台北报道，林宥嘉出道十年，近来2018虚头流行，赢了奖颁发新人奖，笑说自己从歌坛小弟弟变成歌坛小哥哥。上星期林宥嘉帮萧敬腾娱乐先生小巨蛋演唱会站台，重现星光帮回忆。对于萧敬腾称希望和杨宗纬合作，林宥嘉今也表示一直有杨宗纬的联络方式，而自己也出道十年，接下来陆续会有惊喜给歌迷。老婆丁文琪临盆在即，林宥嘉狂补育儿经，透露手机下载育儿 APP， 随手翻阅吸收育儿新知识。师姐 ELLA 也送了很多劲爆的东西。至于小名取了没，林宥嘉表示名字难取，目前正重思考中。2018虚头流行音乐奖颁奖典礼，首位颁奖人林宥嘉笑称自己从歌坛小弟弟变成歌坛小哥哥。记者赵世勋社，林宥嘉表示仍有昔日战友杨宗纬的联络方式。图环球。